其实哦，国民党立法院移动团发布这支28秒的影片，本底是要来暗指着内政部长徐国勇甲国策的顾问黄成国的关系，想袂到阁来牵出着案外案。这个影片内底会当来发现，这个黄成国甲赵应光伫室内的餐厅直接就来曝光。啊，这个影片内底对话，阁会当大约啊来听出着黄成国甲议员张木南伫吵。党员票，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就来批评讲，这民进党人头党员的状况，真正是真严重。影片透露出赵家甲内政部长徐国勇关系阁暗藏玄机。两个你也无搞，无可能啊！无可能，你交九百几个。民进党台北市党部前评委黄成国甲议员张木南，伫食饭时间咧伫敲党员票。民进党这个人头党员问题吼，由来已久吼，而且现在吼是变本加厉，尤其在民进党执政以后，人头党员的事情非常非常的这个严重，这个已经是动摇国本了。敢若伫敲党员票，好在啊，党扣赵青。影片内面，这黄成国手举一支烟，边啊这个赵应光嘛伫食烟，变成另外一个焦点。还在餐厅里面公开的抽烟，如也是一样嚣张跋扈。内政部长坐在席间，没有人制止。啊，如果按照黄成国的标准的话，那个抽烟的就是黑道了。黑道碰到政治哈，那真的都是不恰当。不管民进党，不管国民党，都应该要去检讨啊这个黑道跟政治的啊关系。是讲食一个饭，想要录一段影片做留念尔，想要到意外，予人变出来，引起更加侪争议。这个影片就证明讲，政治人物爱随时提防身躯边仔的人。